欢迎大家再度来到我的一周穿搭和妆容 vlog。 今天是礼拜一，然后未来这一周呢，我打算要来做个一周的西装外套穿搭，所以我未来一周呢，就是会用不同的颜色啊，或是不同版型的搭配出各种风格的穿搭，也可以给你们一点西装外套的穿搭灵感。好，那我今天先来分享我的妆容好了。今天的眼妆呢，我是用这一盘，这是 Bobbi Brown 的，它好像是2020年的圣诞限定吗？节庆盘吧。这一盘是属于比较偏美果大地色系的盘，然后里面雾面啊、珠光，甚至是这种比较偏湿软软棉的珠光质地都有。不过这一盘你们看它，其实它的盘都有点脏脏的，就因为它这一个有一颗质地太湿软了，所以容易撒的我整个眼影盘都是粉。因为这盘的显色度其实蛮好的，如果不小心下手太重，就很容易画得太浓。我今天的粉底液是用新的，是这个 Huda Beauty 的粉底液。我之前有买 Huda Beauty 的粉底棒，不过那时候我的色号买太深了，所以我就把那个送给我朋友。然后我朋友他住香港，就帮我从香港的 Sephora 买了粉底液回来，因为他们那边好像没有粉底棒，所以我就想说好吧，那粉底液也可以，我就来试试看。它这罐粉底液的遮瑕力超级超级好的，我上去会感觉我自己皮肤真的是完全没有瑕疵，几乎不太需要额外用遮瑕就可以画出很无瑕的底妆。那再来，我今天的腮红是用这一颗31的 Rose Beige， 这个是比较偏玫瑰粉色系的腮红，刚好跟我的眼妆啊比较偏玫果色系，我觉得还蛮搭的。唇彩我用的是这一支 MAC 的979 Impulsive。这个颜色呢算是比较偏土橘色调，它呢是有一点点土色感的橘色，并不会太红，但也不会土到让你的唇彩没有气色。我超级喜欢这个颜色的，用手推开啊，然后稍微晕染都很好看。以上是今天的妆容报告，那我来分享一下饰品好了。这个爱心项链，哎，我今天的饰品都是同一家的，哎，大部分都是同一家的，这都是虾皮卖家 listing 这件事的他们的饰品。不过说真的，它这个不能说质感很好，因为它就比较便宜嘛，然后戴起来我觉得质感普普通通。这是今天的穿搭，我今天西装外套选的是这种比较基本款的大地色系。这一件我非常喜欢，因为它的质感很好，它是人造丝的材质，穿起来超级舒服的。那这个西装外套是在韩货连线众乐乐星他们家买的，它的价格在韩货里面算是比较便宜的，记得这件可能1000多块，就以西装外套来讲，1000多块，然后材质又这么好，算是蛮难得的。不知道这样拍不拍得出来这件西装外套的质感，它其实是有一点点纹路感觉的，材质偏薄，所以蛮适合春天穿，版型也很好，就是刚刚好合我的肩膀，但不会过宽。那里面是配一个白色的百褶裙，百褶裙呢也是韩货的，这是 Soulsis， 这家应该还蛮红的 ，Soulsis。不过他们家的衣服缺点就是贵，这件我记得蛮贵的，好像有2000多块。可是我必须说，他们的百褶裙真的是材质很好，它的百褶很清楚，然后不会因为洗久了或是穿久了就消失，材质也是很垂坠、很硬挺的。我今天就是走一个偏白色系、卡其色系的穿搭，所以我就背了一个白色系的包，这个是 TOE 的包 ，T O A E， 这是今天穿搭的部分。嗨大家，今天是礼拜二，那这是我今天的妆容。我今天的眼影呢是用 Unleashed 的四色眼影，他们这一盘和搭配了这个闪片凝胶。这个的话我有做妆容影片的教学，应该已经上在我的 YouTube 了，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然后我今天的唇彩是这个 YSL 的小粉条，色号是211，它是一个非常有女人味的这种枣红色，我觉得搭配西装外套造型非常 match。小粉条它的质地呢，虽然它擦起来的妆感是偏雾面的，不过它的质地在嘴巴上是蛮滋润的，并不会有种太干或卡死皮的问题。然后它的这个质地其实你在肉眼看的时候会有一点点很小很小的细闪，所以在擦上去的时候反而会有一点让你的嘴巴变得更立体，然后嘟嘟翘翘的效果。那我今天的穿搭呢，我是穿这个 Uniqlo 的U 系列西装外套，然后里面我搭的是短袖，因为其实今天天气好像还蛮热的，我就不搭什么长袖了，就直接搭个这种白色的，这个算是什么？就是有点
小纹路皱皱感觉的这一种短 T。 这一件是韩货连线 Sosis 的，这个里面这一件我觉得它的布料还蛮特别的，就是我买过很多这种素的短 T， 但它这个真的跟人家不一样，它就是这种有垂坠感，然后微微小高领，可是又不是勒住脖子的高领，然后它这个搭配西装外套或是搭其他外套，就整个人会看起来很有高级感。给你们细看一下，它有点这种纹路感，然后材质很薄。那我今天的这个项链是 Severe Twinkle 的，那手上的戒指都是虾皮这件事的，跟昨天的有点像，因为我懒得想我要用什么戒指。那我等一下去给你们看我今天的穿搭。我今天是还想要配一个帽子，西装外套很多人会把它联想成很正式，或是很像去上班或是谈公事。可是其实西装外套你搭配不同的风格的单品的时候，也可以让它变得比较休闲感，综合掉西装外套的正式感这样子。来，这边是今天穿搭，这边是上半身的部分，然后下半身呢，我配一个这种比较宽松的，这个这叫什么裤？我一直想不起来这种裤子叫什么，就这种宽松的宽裤。那我上面搭一个西装外套，就可以综合掉西装外套太正式的感觉。那下面又有点休闲运动风，然后鞋子我就搭配一个老爹鞋。上衣的部分刚刚都跟你们分享过，那裤子这件是韩货 AFAD 的 AFAD， 然后鞋子的话是 Two Girls Korea， 他们之前韩国代购的，意外的蛮喜欢今天的穿搭。嗨大家，今天是礼拜三，我今天戴了灰色的隐形眼镜，真的非常非常不习惯。我记得我以前刚开始画眼妆的时候，那时候很爱戴那种变色片或是很浅的灰色，可是我现在好像变得比较少戴这么浅的颜色。那这种这么浅的颜色呢，就一定要很认真的化妆，所以我今天化妆我跟你们分享一下。我今天的底妆呢，我没有用粉底液，是用这个 Alice 老师的不关灯妆前校色乳，先用黄色然后再用粉色提亮，因为我今天起床的时候觉得脸有点小泛红，然后我再来用这个是 By Terry 的柔焦蜜粉，就是全脸定妆。这个蜜粉它的柔焦和雾化毛孔的能力超级好的，它这个蜜粉其实没有什么颜色，然后也没有其他控油，我觉得也还好，但它最厉害的就是它在雾化和柔焦你整个皮肤的效果能力非常好。然后这个蜜粉的粉质非常非常细，是细到就是我在用蜜粉的时候沾它的时候会看到有一些青烟飘出来，可是它飘出来是烟哦，不是蜜粉本体，就是它的粉质真的非常细，然后上在脸上的时候脸会变得很滑很嫩。眼影我今天也是用亮片眼影，是 Anlisha 的这个。那今天的眼影我也还蛮喜欢的，我会把就是重点色和亮片加在大概下眼影这边，就看起来不会说因为有亮片色的关系让单眼皮的眼型看起来肿肿泡泡的，所以我最近也很喜欢用 Anlisha 的亮片眼影。唇彩我今天用的是植村秀的 MBR781， 植村秀他们家的这系的无色线唇膏，粉雾唇膏有超多超多颜色，我几乎没有一个颜色可以记得完整对到它的色号，可是就只有唯一这一支 MBR781 我可以完完全全记得它的颜色和它擦出来的妆感。它是一个偏土奶茶色，但是它的土色调呢又比较不会显得气色差，就是很知性的颜色。一开始上去的时候我会觉得有一点跟 MAC 的紫缎唇膏 Taupe 很像，可是 Taupe 其实会更土调一点。那如果你今天的妆容不是走那种很欧美的路线的话，擦 Taupe 会有一点点太土雾。植村秀这一支就是介于刚刚好的程度，它是偏那种土棕玫瑰色，就它又带一点点粉色调，所以不会让你擦上去之后气色变差之类的。再来带你们去看我今天的穿搭。今天这个就是一个标准 OL 上班族的搭配，里面的这个衬衫是 Uniqlo U 系列的衬衫，然后外面这件西装外套呢是韩货连线 More Korea 的，不过可能已经买不到了。它这种西装外套啊是属于肩宽比较宽的，如果你不习惯穿这种，可能刚开始会觉得，你的上半身怎么这么宽？可是我现在穿习惯，我倒觉得这个穿上去之后会显得我的头很小，就是看起来比例啊什么看起来又更精致的。然后我今天的下半身这件裤子，这个是也是 Uniqlo U 系列的，这是跟我昨天的西装外套是同一个姐妹款，反正就他们就是可以搭成一套。不过我想说，我今天换一件西装外套配给你们看，这样子搭配也蛮好看的。哎呦，我的裤管。然后这件裤子其实它的长度蛮长的，所以我需要穿有一点点跟的鞋才不会看起来太长。再来，包包是小 CK 的这个复古的包款，我等一下要去邮局寄东西，然后顺便领包裹，拜拜。今天是
四，礼拜四，然后这是我今天的妆容。这个妆呢，一样有拍影片，因为我最近都在试用这个 Anlisha 的眼影，所以这几天的眼影都会是用他们家的。那我今天用的是这个四色盘，然后我搭配一个眼影凝胶。今天的腮红是用这个 Laura Mercier 的 Ginger。这颜色超级可爱，而且非常自然。然后这个之前有在我的年度爱用品里面，应该是年度爱用吧。对 ，Laura Mercier 家的腮红粉质非常非常细。我买的这一颗是偏雾面色的，可是它的雾面呢又不会让我的脸颊变干，反而会有一种修饰脸颊毛孔的效果。那我今天的唇彩呢用的是 Roman 的他们的果汁唇釉，色号是12号 Cherry Bomb， 这个是有点酒红色的颜色。我试在手上给你们看。我已经有点久没用它，因为我觉得我今天这种亮片眼影很适合搭配这种果汁唇釉。这个颜色其实还蛮显白的，我觉得。这是上在手上的样子，上在手上看起来有一点点荧光，不过我觉得实际上唇是不会那么荧光的。那我今天还有再叠加这个是 Anlisha 的眼影凝胶，你们看我的嘴巴就是有点嘟嘟翘翘的，我觉得叠它这个超漂亮的，非常美。今天的耳环呢是一个虾皮的卖家，我忘记有没有跟你们分享过了。Ingu Studio， 这是虾皮的卖家，然后他们的饰品都超级超级便宜，一两百块而已。如果你今天是小资族、学生族的话，是可以购入的。我说真的，他们家的照片拍的不是特别漂亮，可是你如果仔细找的话，是可以挖到宝的。像我这个，我就觉得其实很漂亮。它是这样子，有点霓虹光的偏光感的。那我今天的项链呢是 Severe Twinkle 的这个爱心项链，戒指呢都是虾皮卖家这件事的。最里面这件内搭之前有分享过，是虾皮的卖家，这叫什么 AFFORD 对。然后我今天的西装外套穿搭是选这种无领的西装外套，然后里面搭这个，这该怎么给你们看？它是这样子，西装背心，这个其实是新的。然后是这一套呢，这两件都是 MIRQ 的，他们这礼拜上的一个 World Collection 的新系列。我自己是第一次尝试这种无领西装外套，我觉得还蛮特别的，就是比较随性感一点，不会像我们一般的西装外套那么正式的样子。给你们看一下半身的样子，这个无领的西装外套它是这样子一个扣子的设计，所以它其实没有太多其他的微博。对，它里面就是长这样子。那我下半身穿一个类似色系的直筒裙，这个直筒裙是那个 Cereal 的。那鞋子我也是穿一个咖啡色系的，这是 Cafe 的，好像之前都有出现过，所以其实只有我的西装外套是新的。全身都一样色系，我最喜欢这种同色系穿搭了。我刚刚其实还收到了一个包裹，我想说不然我来开箱给你们看好了。是这个北纬 23.5 的保养品，是卸妆的产品，这样子想说试用后如果喜欢的话就会跟他们合作。我印象最深刻就是 Opera 很推荐他们家的保养品，米翠冻膜什么的。这一两周自从换相机之后，我不得不说我觉得我很认真的拍片，就是换相机之后就是有种动力，觉得要一直用这个相机，然后要很认真的拍片才对得起我花的这一笔钱。然后换相机之后我就觉得整个画质我自己是觉得有比较好啦，虽然我男朋友说他看化妆影片他看不出来，因为他说他眼馋，没关系，是他的问题。这一箱包裹其实除了白尾 23.5 之外呢，还有一个这个 Foreo 的，这叫什么面膜仪。 Foreo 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它是国外的，瑞典吗还是瑞士的品牌，他们就是有点类似导入仪的工具。那这次刚好收到这个试用的邀请，我就来试试看，如果有喜欢的话我之后就会有跟他们的合作影片。我就是接这个试用之前，我先上 YouTube 搜寻一下大家的试用心得，然后我看那个 Nancy 她分享的，我就觉得她分享的很真诚，然后也讲得很清楚，让我对这个非常有兴趣。它是长像这样的仪器，我看这几天如果我晚上有用的话，我再拍给你们看。它这个机器呢，就是你可以把面膜纸放在上面，然后这样在脸上推推推。你平常敷面膜可能要20分钟，那你用了这个之后，就基本上是更快速的吸收，你就是只要一分钟吗？90秒你就可以完成你原本敷面膜的这个动作。再来就是我刚刚说的北纬 23.5 的米翠舒缓卸妆凝露，不知道这个浓妆可不可以卸，我今天就来试用看看。啊，这好可爱哦，这个是精华和一个凝露的组合，太可爱了吧。这个这包装好 Q 哦，那里面长这样啊，掉了。好，那我就开箱完了，拜拜。
嗨，大家，我化完妆了。今天是眼镜的造型。今天的眼影是用这个 Salon 这一盘古典玫瑰盘，然后我有搭配一个他们新出的这种宝石光的眼影，这颗是704号。我现在因为戴眼镜的关系，所以有一点被挡，就是脸上有一点有那个影子。不过还是跟你们说一下，我今天的腮红是用这一颗。其实我就是因为今天的腮红有点不小心下手下太重了，所以我就想到不然我戴眼镜好像就稍微遮盖掉一点。我用的色号是倩碧的小花17号叠叉21号，它是偏血色感的红色，然后我就是在叠加一个粉色，让我的腮红看起来比较有层次感一点。不过这个17号啊 Black Honey Pop 它其实还蛮容易失手的。不过他们这一颗的优点就是它的贴肤性很高，上再多再厚在脸上，但是它看起来都是很贴肤的，不会显你的肌肤纹理。那这个21号是那种很粉很淡的 baby 粉色，它比较适合叠擦，或是很白的肌肤可以单擦。我通常会拿来叠擦，单擦的话它会有一点看不出那个颜色。那我今天的唇彩是用一个老朋友 L'Oreal 的小钢笔116号，这个颜色就是 L'Oreal 小钢笔里面我最喜欢的颜色。就算我后来有多了很多彩妆品，可是这个116号色也是我一直会拿来用的。它搭这种气质，像我今天这种西装外套穿搭很配，很优雅这样子。今天的西装外套是 GU 的，等一下再带你们看我今天的穿搭。来，今天的穿搭，我刚刚在里面要多加一个这个丝巾，因为我觉得我的脖子这边有点空空的，里面这个皱皱裙，因为它的领子其实设计没有很好，所以我想要把它挡住一点，让我这里看起来比较有分量感。丝巾是 Nicole Ann 的，西装外套是 GU 的。这一件西装外套我是买 L 号，所以其实有一点宽松，我就会稍微把袖子折起来一点。那里面这件白色很仙的这个皱皱裙是韩货 Dear East 的，好像已经是一两年前的款式了。那鞋子的话是 Tolaku 的，这样子。今天的穿搭，我觉得今天的穿搭好日系哦。然后我今天要提这个小书包，就是白色的包，很百搭的这种，大家觉得如何？好像这样穿也不会太突兀。我刚刚本来有点怕穿这种粉蓝、粉绿、粉蓝色的西装外套会不会很奇怪。好，那我们就明天见，拜拜。嗨，大家，今天是礼拜六，我只有擦了防晒，然后上了一个这个 by Terry 的柔焦蜜粉。前面一到五我几乎每天都化妆，所以这两天没有要拍片，就要剪片，我就想说那我要让我的皮肤休息一下，我就只上了这个柔焦蜜粉，就让我的皮肤有点柔柔滑滑的。今天我目前还没上唇彩，我想说我直接来一起上给你们看。我想要用 Salon 新出的唇膏，这个就他们出的这个唇膏是可以替换唇膏芯的。他们之前刚出的时候只有这种黑色的管身，然后这一次多了一个粉红色的，粉红色的可爱很多哎，所以我想直接用粉红色的管身。那我现在里面是已经装了一个颜色，然后他们这系列我刚开始看到颜色的时候，因为我不知道它的质地是什么，我以为是那种很浓郁，就跟他们旧款那种很浓郁的奶油质地一样，结果我发现完全不是，它是那种很透很润的类型。很像护唇膏，但是又有点润色效果。你们看，这个颜色是404，像这样，然后很润，很润泽的这种类型。我今天呢想要改去星巴克工作，因为我平常都去路易莎嘛，然后假日就是微微犒赏自己一下。那我今天的穿搭，我现在没穿外套，然后我等一下会拍穿搭给你们看。今天感觉有变冷一点点，对，我想说我今天可以穿稍微厚一点的西装外套。我今天的西装外套是灰色系的，所以我里面也穿偏这种黑白灰的颜色。外面这一件衬衫是 Mir Q 的，里面的内搭这个木耳边是虾皮的卖家 AF.FORD。然后我今天的耳环，这个也是虾皮的卖家 Ingo Studio 这个。然后你们有没有发现我最近发型几乎都是绑起来，因为我自己觉得西装外套真的是配绑起来的发型会比较好看，会比较利落一点。我今天的西装外套是这样子，它是深灰色的西装外套，因为我自己会怕黑色穿起来太正式，所以我唯一最深色的就是这一种灰色的西外。然后因为这件稍微比较厚一点，刚好今天的天气比较凉，
就可以穿。这一件西装外套是韩货 Be My Jill 的，那这个是 FB 的一个社团，算是社团的连线卖家。那他们家因为是社团的形式，所以价格卖得很便宜。这件西装外套其实质量还蛮好的，很厚实，然后我记得才1200还1500左右，算是蛮挖到宝的。那它这个是我现在西装外套里面垫肩垫最宽的，就是你们知道韩国非常流行这种超级垫肩的类型。那因为这个其实肩对我来说有点太宽，所以我会背一个腰包综合掉一点，就让我的视觉稍微往中间移一点。那我下半身的话是穿黑色的这种有点靴型的裤子，这件的话是韩货92 pleats 的，已经有点久以前的啦，不过他们家很常卖这种长腿裤。这件我一开始穿的时候没有很喜欢，我就觉得这种靴型裤吧，它在大腿这边很贴，所以我一开始就不是很习惯。不过我后来发现搭配西装外套，就把这里稍微遮掉之后，只露出小腿，看起来腿超长超瘦。然后我的鞋子搭配一个厚底鞋，这个是 DJAF 的，这是这个，就是它这种长筒的靴子。所以这是今天的穿搭，比较酷帅的风格。感觉我这周的西外穿搭几乎都有兼顾到了，不管是休闲啊、甜美还是酷帅风格都有。那我们就明天见啦，拜拜。嗨大家，今天是礼拜日，也是我一周穿搭和妆容 vlog 的最后一天。我今天的穿搭呢，因为是我配了一个这种蕾丝公主袖，然后我就觉得应该可以卷一个这种洋娃娃卷这样。那我现在跟你们报告今天的妆容。今天的眼妆说真的比较普通一点，是用兰蔻这一盘，这个是他们就是大概一月的时候上市的，是跟 Ciara 的联名，就这个蓝眼睛。那它这个是一个算是全脸的彩盘，它有眼影色，这边小的都是眼影色，然后这边有修容打亮和腮红色，其实算是一个还蛮完整的彩盘。可是这一盘说真的我并没有很常用，我也没有很喜欢它的颜色，就因为颜色的关系啊，我觉得对我来说还蛮普通的，就不会让我特别想一直拿起来用它。可是说真的它的粉质很细，就我上在眼睛上的时候啊，我今天其实是用这一个最旁边这个米白色的珠光色打底眼窝，因为它这个珠光非常细致，所以上在眼睛上是很内敛的光泽感，并不会让我的眼睛显得更抛或是更浮肿。它其实还表现的还不错，但就是它的颜色太普通了，这样子不确定现在还有没有了，不过我觉得可能也不需要特别买的一盘，我个人觉得还好。然后它的包装我也觉得没有特别惊艳，所以我今天的脸上的打亮和腮红也都是用这一盘里面的。今天特别来跟你们分享一下睫毛，你们看一下今天的睫毛，今天的睫毛是根根分明然后纤长的类型。我用的是这个，这是 Salon 新出的睫毛膏，今天是我第一次用，我觉得还蛮喜欢它的妆效的。它是属于根根分明纤长，然后不会让你的睫毛结块的类型，不过它并不会让你的睫毛变浓密，所以如果你的本身睫毛的量少的人的话，可能就会觉得这个没有那种非常厉害的效果。那我今天的唇彩是这个 Make Up Forever 的这个唇膏 Rock 真我唇膏笔，104号和118号做叠擦，这两个颜色叠擦非常漂亮。104号就是一个很裸的这种奶茶色系，单擦会有一点点煤气色，那我自己会再叠擦这个是118号，它是一个算是偏巧克力色的红棕色这样子，那叠擦起来就会像我唇上这样子，质地也是偏奶油滑顺感，持久力就没有很好，我等一下可能出去吃的东西它就会掉，就是必须补擦。戒指几乎都是虾皮，好像也是虾皮这件事的，只有这个是 Severe Twinkle 的。我的内搭白色这件是韩货 Tolaku 的，就是它不管是配在衬衫里面还是西装外套里面都很好看。然后外面这件西装外套其实也是 Tolaku 的，这件其实是有一点羊毛成分的材质，所以穿起来比较厚一点，刚好这两天比较冷我就可以穿上它。等一下给你们看一下全身的样子，我今天的穿搭，然后我刚刚把这一件加上去了，就加了一个西装背心，这样感觉比较有层次。那裤子的话是 Uniqlo 的，这个是 U 系列的这种砖红色复古的西装裤，那我搭配一个老爹鞋，老爹鞋因为买不到，是一个韩国不知名品牌的，就有在韩国代购看到的。穿上外套之后，这件外套呢，就是我觉得它其实扣起来比较好看，这就是今天的穿搭。那我的一周穿搭 vlog 应该也就到这里
顺利结束了，谢谢大家喜欢这个单元。你们也可以在底下留言跟我说喜欢哪一天的穿搭，或是你想要看下次是什么主题的一周穿搭，也可以在底下留言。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啦，记得订阅我的频道，拜拜。